我们现在先把弓箭夹上去，轻轻的给它夹一下，不要夹太紧，因为一会儿我们还要敲。它这个夹位夹的很少，因为还要倒角，所以大概也就只露出来2个毫米左右。现在这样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开始用千分表给它校表。来看一下，这是缪表，一个格是2缪。先拉这个方向，前后方向，大概拉一下，看哪边高。就是这边高。现在敲低了，然后我们再把它从下面轻轻敲上来。现在已经差不多了前后，然后我们现在就不要脱表了，我们用点表的方式再校正一下。校表的方式就是先脱表后点表。现在我们开始点表，它前后是一样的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把这个锁紧，之后，然后再校表。锁紧之后，然后我们还是用点表的方式，点这4个角。这边低了，这边高了。误差大概在不到1条，这边有点高。我们用涂抹敲一下。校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，只要误差不超过1条，就可以加工了。因为这个做手剑的时候要去品检室去检一下它这个尺寸，现在就是这个尺寸，38.7，它的未知度是这个孔的未知度是1条的，然后现在检出来是38.702，还可以在公差范围内。就是这个圆弧，它这里有一个不好测，所以我测不了，我就只能量它这个圆弧的到这个边的距离，用在3D 上量。